今天的主题是善桥调控与卷起调控。在禅修里面，好像有两个相反的，或者是自相矛盾的教导。一方面，佛法它讲到诸恶莫作，众善奉行，自净其意。他讲到善巧的行为，善巧的动作，然后在另外一方面，我们又听到要捐弃掉意志，要能够放弃掉控制的心，要能够归顺于无为。所以一方面，我们的修行。我们在留意着，像我们是如何讲话的。我们小心翼翼的去观察着讲话的动机、讲话的方式、讲话的效果，然后不断的朝着减少伤害，不断的朝向着慈悲喜舍，朝向着建设性的语言，这样的目标前进。然后在另外一方面，佛法它有一个部分，它似乎是叫我们要能够放弃计划的心、操控的心。那实际上，这两个看起来自相矛盾的教法，它是殊途同归的，它最终是。会归到同一个地方的。起码，如果你修学的是正确的善巧调控，如果你修学的是正确的捐弃调控，他们最后达到的都是一个理想的中道。首先，我们先看一看什么叫做善巧的调控。这个善巧的调控，它留意的是你动作的发动、动作的维持。然后，当你不断的去观察你的动作，它是怎么发生的，它是怎么维持的，它产生出什么样的效应，你不断的在觉知的状况当中。去调整你的动作，那么最终你将会发现到，有什么是过犹不及的地方，有什么是不平衡的地方。那个所谓的过犹不及的地方，它包括你的强烈的控制欲、神经质的控制欲。像这样的强烈的控制欲、神经质的控制欲，它所表现的方法之一就是，你一边在调控着动作，你一边在担心着动作它的结果，你能不能够获得你所要的？你能不能够达标？你能不能够达到你理想中那个所谓的完美的标准？然后你会发现到这样的调控，它所导致的是身心的不安顿。你会发现到这样的调控，它造成的是安宁被破坏，它让你变得更加的紧张。然后我们再来看所谓的捐弃调控，啊，这个捐弃调控，如果它被误会了，那么。捐弃调控有可能被理解为，它是一种放任，它是一种故意无所作为，它是一种人为的压制，它是一种厌世，它是一种逃避。然后原本捐弃调控它所要导致的
目标，让我们不再执着，不再认同于意志，而能够体验到内在全然的平安。这时候，因为你误会了宣气调控它的深意，你把它理解为是一种放任，所以它所导致的反而是这个目标的相反。你不止体验不到平安，你体验到的可能是失控的人生，体验到的可能是因为自己的极不负责任、自己的逃避，所以使得眼前本来可以调控的问题，它就变成了失控的状态。那什么是正确的善巧调控呢？简单的来讲，正确的善巧调控，它是让你融入于动作当中，然后不断的去放下没有用的动作。这个放下没有用的动作，包括你对于那个结果的得失心，你一边做事，你一边在担心着：我真的能够得到我所想要的吗？啊，如果得不到我所想要的话，多么的糟糕，那结局是多么的可怕。那当你迷失在这样的一个结局的想象，当你是沉迷在未来心，当你的注意力不是放在那个动作本身，而是放在这个动作它怎么让我变得更有面子，变得更好看。这个时候的所谓的调控，它就已经不再是善巧，它这里面是夹杂着众多的没有必要的动作。具体而言，这些没有必要的动作叫做烦恼。这些烦恼它不止没有办法帮助你有效率的完成事情，它反而是有效率完成事情的巨大障碍。我们如果看着动作它的发生，然后尝试着微调它，你就会自然的知道，怎么样是在放松当中进行，怎么样在踏实的心境当中进行，你怎么样能够把那个多余的部分越来越摆脱掉，把那个没有建设性的、多余的紧绷、多余的反应、多余的行动，慢慢的剔除掉。然后这样的一个剔除的过程，最终导致的就是善巧调控的感觉，就像是最终你捐弃了调控。之所以善巧调控最终它会导向捐弃调控的这个目标，那个原因是因为你不断的去发现那些没有用的动作，那么它的结果就是，你最终会抛弃掉所有的费心耗神。你最终你会发现到，动作它的发生，只要里面掺杂着我执、我慢，那些都是多余的动作。那些因为动作而得意，因为动作而自满，因为动作而自责，因为动作而罪恶感，因为动作而担忧，因为动作而陶醉等等的，你最终会让这些归于平安。你会发现到，实际上，所谓的善巧调控，它并不需要你无时不刻不断忙碌的一直调整。当然，你在一开始修学善巧调控的时候，可能要经历这样的一个阶段。但是，随着你不断的观察、不断的调整，你会发现到，当你处在一种放松的觉知当中，
那么，行为它自然而然能够在不被烦恼干扰的状况之下自然开展。我们做一个例子来说明，你看一看你平时呼吸的方法。佛法的教法里面有很多是跟呼吸有关联的，好比说，泰国的森林传承里面有很多教导都是我们如何透过细微的调整我们的呼吸，而使得我们能够享受呼吸它所带来的那种安抚的效应，或者是提神的效应，或者是各种自然治疗身体的效应。可是，当你误会这个善巧调控的方法，你在观察、在调整你呼吸的时候，你过多的参与，你这里面夹杂着紧张，夹杂着期盼，它的结果就会让你觉得喘不过气来。它的结果就是，你一边在观呼吸，你一边变得更加的不放松。但是，如果你看一看呼吸，它这个现象，你可以主观的形容，但绝大部分都不是你能够控制的。那看起来像是被你控制部分是一小部分啊，你可以调整你呼吸它的速度，你可以调整呼吸它的深浅，你甚至可以调整你对呼吸的想象，你是以什么样的响应的呈现，在诠释，在理解这个呼吸。所以，有的人他一边观想着白光进出自己的身体，一边体验着出入吸；有的人一边想象着这呼吸，它像是一双按摩的手。他在温柔的、恰当的，在做内脏、在做神经系统上面的按摩工作。但是绝大部分的呼吸的部分，都不是能够有意志的参与，能够有意志的去控制的。每一次的呼吸，它所带进来的氧气，它怎么样的分布于身体的不同的部位，你的细胞、你的血液，他们在善用着这个氧气，在进行着新陈代谢。这整个过程绝大部分，不要说参与了，你甚至是完全无法知觉的。你甚至在读过科学的课本之前，你是完全不了解这些道理的。所以，你呼吸的时候，你只需要微微的调整，你会发现到绝大部分这个呼吸它是自然的在开展，自然的在发生，就好像是大自然已经帮你把事情都处理好，那个船已经帮你建好，那个河流它的水流的速度已经帮你调好，那个徐徐的微风，恰当的阳光，通通都已经帮你安排好，你唯一需要做的只是把这一根竹竿放置到水里，微微的调整。所以，当你的善巧调控修学到了一个地步之后，它的感觉就像是这样子，顺水推舟的，四两拨千斤。它可能仍然有意志的参与，但是这个意志它越来越倾向于省力。然后，因为这整个过程，你是有正知正念，你是在了解中，你是在继续的调整中，所以你是不会卡在任何的动作当中，你是不会执着任何动作，你不会对任何一个动作或者它的结果钻牛角尖。然后，同样的，我们若来看捐气调控的这个部分。真正的捐气调控，它并不是要你放下你的责任，让你放任你的习气，让你消极的，让你
完全失控的，去不理会修行，去放任你的烦恼，它并不是这样的意思。这个捐弃调控，它来自于你相信那个最重要的部分，那个最复杂、最难处理的部分，那是可以。不需要我们去担心，不需要我们去多想的。你可以善用某一种捐弃的想，然后你会发现到你人安静下来，然后在安静当中，在放松当中，你自然而然有一种笃定的，有一种踏实的。啊，那个动作在发生中，那感觉就好像是没有一个人为的控制，没有个人参与，没有任何的得失心，没有任何的烦恼，没有任何的过去、现在、未来心，或者起码这些烦恼，他们在变得稀薄，他们是被你觉知到的，然后再松开对他们的捉执。然后在这个当中，你会发现到自然而然的，你的行为，它是归顺于一种内在的更高于世间善恶道德的某一种真善美，一种比世间讲的对错是非还要更恰当的、更高明的、更超越。我们姑且把它讲说是内在觉知那个归依处。举一个例子来讲，有一些在修学捐弃调控的人，他会刻意的做以下的观想，他会刻意的去发现到，其实实际上所有的计划。所有的念头，所有的控制，都不是人为在制造出来的，他们都是自动在发生的。这是什么意思呢？如果我们当下坐在餐桌，然后我问你，诶，你要喝冰茶吗？还是要喝热茶？然后你可能。没有花很多时间的思索，你就说我要喝冰茶，我要喝热茶。那到底是谁把这个念头想出来？就是谁把这个好恶选出来的？是谁真的做了这个决定，说我要喝冰茶，我要喝热茶？你就在当下直接的观察，你发现了你也不知道的，那就是有一个念头，有一个好恶，它忽然之间。冒出来，我要喝冰茶，我要喝热茶。然后这样的好恶，它有可能是造基于一些你很难全部都能理解的因缘条件上面，包括你现在是不是感到燥热，所以你比较喜欢要喝冰茶。包括你是不是一联想到喝冰茶那个冷滋滋的滋味，就让你不舒服，所以你也要选择。要喝热茶，也就是说，念头发生了，计划发生了，好恶发生了，那之后才有另外一个念头在发生，讲说啊，那是我想出来的，那是我选择要喝冰茶，是我选择要喝热茶。然而实际上，你在当下看着这些念头、这些选择、这些控制。它的发生，就像是宇宙啊自然演绎开展的现象一样，这里面是没有任何的人在刻意在那个地方做计划的。我们在这个地方并不是要辩论本体论上面到底人有没有自由意志，纯粹只是在你直观当中，在你的主观当中。你可以很容易的发现到这一点，
所以你的心情上，你是乐意于不把任何的念头、计划控制扛起来，把它认同，把它植入一种自我感。如果有一个让你觉得高兴的念头计划，就说：“你看我多么的聪明，我多么的了不起，我多么的有修行。”如果有让你觉得不舒服的念头计划，哎，接下来那个念头就：“你看我这么样的龌龊，你看我那么的罪恶，你看我那么业障深重，你看我那么样糟糕，你看我那么样的愚笨。”然后，当你懂得这样的捐弃掉你的调控。捐弃掉你对于所有的念头、所有的控制的那个拥有者的位格，它所产生出来的是一种内外通达，一种豁达，一种舒适，一种情爱。然后在这样的心情当中，你就会发现到祥和的、和谐的、恰当的行动。它更加容易会自然的发生，也就是说，捐弃调控，它的结果不是让你变得不负责任、放任、随顺着坏习惯，相反的，它让你更容易变得清醒，它让你变得更容易没有隔阂的去，我们姑且讲传递宇宙的意志吧。让你更容易是施法于自然。或者，我们可以用另外一种角度来看善巧调控与捐弃调控，那就是在佛法里面，它本来就是有一个方面，是要你特别的去留意你的动作、你的行，在留意行、在留意动作这个部分，它会强调。善巧的调控，佛法另外一个部分呢，特别的强调涅槃无为行的超越，行的归顺。在这个部分，它自然它强调的就是捐弃调控。然后你个人的修行上面，你很有可能是这两者都兼顾的，都平衡的。你也有可能。是有所偏重的，绝大部分的修行，它是可以有偏重，但是应该不至于偏废的。起码在初阶的修行上面，如果你能够一方面在善巧调控，一方面了解这个善巧调控，它最终是要导向无为，它是要导向你那个。觉得我能够做事情是由我在控制，所以要由我来负责任。我要为这个结果而感到紧张而得失，这样这个心念、这样心情全然的抛弃，然后那样的抛弃的结果，就是感觉像是你已经捐弃了所有的调控。同样的，那个特别在强调着捐弃调控的。他不断，他在学习的是，他是不是因为捐弃调控而更加的服应于真理，而更加的归顺于涅槃，更加归顺于觉知，更加归顺于如。所以，他的所有的体现，都不是个人、私人、自我、我慢的表现。他的说话不是为了。要证明自己有多懂，自己有多对。他的做事情不是为了他能够积累多少的功德，积累多少的成就。他只是在归顺着无为，无为透过着看似像是一个人的身心现象，在开展着自然的。和谐的动作现象。佛法它的
起头是在于动作，在于信心。佛法它的完结是在于无为，是在于涅槃，是在于意志全然的被卷起。没有任何的一个人，他会在内在还在呐喊着：“那个是我做的。”那是我想的，那是我决定的，等等。我们用几分钟的时间，一起享受安静。涅槃者，贪欲用尽，嗔恚用尽，愚痴用尽，一切诸烦恼用尽，是名涅槃。